清晨，50岁的杨慧英准备开始一天的工作。木板、竹篮、软垫是她这一天水上工作的必需品，而她在水中使用的交通工具竟是这小小的木盆。这有什么技巧吗？这一般人还上不去是不是？啊，要技巧嘛，就是两个手。嗯，蹬下去要挡了一下，哦，这里挡了一下，哦，就这样下去，啊，嗯，下去之后，那个带带上头呢，这个填是呢填胸口的，嗯，胸口呢就是不闷，不会太硬是吧？娴熟的踏入木盆后，杨慧英将整个身体趴在了木板上，从清晨5点到下午2点。这样的姿势他每天要保持9个小时，而他将要在水中采集的是东山镇最具特色的一种食材。东山古镇隶属苏州市吴中区，距离市区37公里，是伸展在太湖东面的一座长条形半岛，因位于太湖洞山和亭山以东而得名。三面环水的东山镇，水上交通十分便利，特殊的地理位置与独特的地方文化，共同铸就了东山独具特色的水乡饮食文化。每天早晨，叶兰英都要到镇上的农贸市场里购买应季的蔬菜，这里的食材品种丰富，品质新鲜。今天为了迎接我们的到来，叶兰英要为我们准备一桌地道的东山美食：菱角、茭白、纯菜、昂刺鱼。东山镇的美食都与水有着紧密关系。叶兰英住在东山镇的陆相古村，这里是800多年前宋氏南渡形成的古村落，至今已有近1000年的历史。村中数量众多的明清古建筑和优美的水乡风情，每天都吸引着大量游客前来参观。叶兰英到家时，女儿叶丽文正在村中洁净的河水中清洗荷叶。荷叶也是制作东山美食的必需品。第一道菜是东山最具代表性的昂刺鱼纯菜汤，因为背上有一根坚硬的背鳍，当地人就把这种鱼叫做昂刺鱼。而纯菜因为含有多种氨基酸和维生素，具有良好的清肺降压功效，而成为东山人餐桌上常见的美食。虽然家里有铺设好的煤气灶，但是叶兰英认为用柴火烧的传统炉灶才能烹饪出最可口的菜肴。用小葱和姜片炝锅之后，放入昂刺鱼煎熟，加上黄酒、盐和小苏打，再加水熬煮几分钟之后，纯菜便可以下锅了。阿姨，咱们这个纯菜放进去了哈。嗯，那就放进去了。纯菜汤。是就快熟了。好了。啊，好了。这个是几百号人，纯菜要黄的，黄。哦。对，黄的。你给我试的。啊，你试的。哦。好香啊，好鲜甜呐、啊！这个名菜呀。啊，名菜。啊，这个康熙皇帝吃的呀。是吗？那我和康熙皇帝一样有口福了。啊。哦。没想到，一道烹调方法如此简单的农家小菜，竟然可以取悦品尝过无数山珍海味的康熙皇帝。昂刺鱼纯菜汤虽然味道鲜美，但是却得之不易。水田里杨慧英采集的正是珍贵的纯菜，由于一般人要1个星期才能掌握控制纯盆的技巧，我们只好乘坐小船进入水塘。这都是您采的纯菜是吧？是，现新鲜纯菜。哦，
这个好滑呀，它这是最新鲜的是吧？这还是卷着的，但它下面好滑耶。您教我一下怎么踩，在这水底下我怎么摸它呀？我什么都看不见呢。踩不动，踩踩。是这种叶子吗？不能踩的，不能踩的。踩下面的。哎呦，我这有距离。视线和那个有距离。下面的好。哎呀，踩不下来，小鱼儿一样，好滑呀！啊，踩着了，就这个。真的好啊，好滑。水面上看到的纯菜叶是已经成熟的叶片，而被当作食材的纯菜必须是在水面下20厘米左右的嫩叶。纯菜的表面细滑无比，所以这个工作要眼明手快，一个姿势要保持大半天的时间。如果不是亲自体验，根本无法体会到小小的纯菜背后所隐含的艰辛。将近10个小时之后，杨慧英和姐妹们采集的纯菜不过区区数十斤，难怪纯菜能够成为东山镇最具特色的食材。不过太湖水产丰富，品种繁多，东山人为什么却偏偏要用这种体长不到15厘米的昂刺鱼来与纯菜搭配呢？跟随研究东山镇历史多年的杨维忠，我们来到太湖边上的一个码头。据说当年康熙皇帝巡视东山时，就是在这里上的岸，而选择昂刺鱼与纯菜搭配，就与康熙皇帝有关。当时康熙到了东山以后呢，有个叫周弘之献了那个陈菜给皇帝吃。那么一个陈菜呢，因为它是素菜，御史呢先要放一点鱼，但是鱼呢怕又怕这个鱼刺呢扎在王上就不得了，所以呢就显得这个骨刺比较少，味道比较鲜美的昂刺鱼。就这样，昂刺鱼以它刺少肉鲜的特点成为纯菜的绝配。而说到康熙皇帝，东山的另一道美食也与这位传奇皇帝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茶叶也能成为食材，康熙皇帝当年寻访东山的真正目的是什么？牛舌头饼为何能在100年前就远销海外？请继续收看《东山水运天赐》。费志云，东山镇知名餐厅的厨师长，15年的烹饪经验使得无论何种食材在他手中都会变成可口的美食。不过这道菜的食材竟然是世界三大饮料之一的茶叶。新鲜的手剥虾仁在油锅中略微翻炒，再放上泡发的茶叶，一道东山的特色美食碧螺虾仁便可出锅了。碧绿的茶叶和近乎透明的虾仁搭配在一起，令一个个卷曲的虾仁显得更加晶莹剔透。太湖水面水气升腾，悠悠的雾气，微酸性的土壤都极为适合茶树生长。据记载，碧螺春茶早在隋唐时期已负盛名，但是这碧螺春与康熙皇帝又有什么关系呢？东山的碧螺春茶呢，最早叫吓死人香，就是那个味道香得不得了，康熙一尝以后呢味道特别好，但是呢名字太土了，就起了一个碧螺春。碧呢是代表茶的颜色，螺呢是茶的影状，春呢是时间春天采摘的，这个碧螺春呢就于是呢名声大振。就这样，康熙皇帝的一次到访成就了东山镇今天的两道美食。其实当年康熙皇帝的到访并非为了东山镇的美食，而是为了督导水利。也有人说康熙来此是为了缅怀曾在东山修撰大清一统制的内阁学士徐乾学，并在此挥毫光焰万丈，赞扬徐乾学的功绩。不管康熙来到东山镇的真正目的是什么，东山自古人才辈出是东山镇不争的事实。姑苏文盛出状元，状元是苏州的土特产，
明清两朝，苏州出了35名状元，小小的东山镇便出了2名状元、1名探花、53名进士。有人说是太湖秀美的山水孕育了东山镇的文人气质，而实实在在的是，清澈的太湖水孕育了这里众多的食材。厨房里，叶兰英继续为我们准备着东山的特色美食。莲藕擦成细丝后切碎，加入糯米粉和白糖，用水拌匀后放入油锅煎炸片刻，一道香甜的藕丝饼便做成了。同样是莲藕与糯米，另一种做法却保留了两种食材外观的完整。将莲藕的一端切开，用糯米填充进莲藕的孔洞之中，之后再将开口封死，下锅煮2个小时。出锅前放上一点白糖，再把煮熟的莲藕切开，莲藕与糯米的香糯充分结合，将香与糯发挥到了极致。而这样的美味小吃在东山镇并不少见。今天的东山镇以它独特的水乡魅力吸引着来自各方的游客，人们在欣赏美景的同时，也在找寻着这里独特的美食。穿梭在这个江南小镇上，我们发现了一个制作白玉方糕的百年老字号。早上6点多，制作白玉方糕的老师傅就已经在店里忙活开了。里头是什么成分呢？这都是米粉，糯米粉和粳米粉。这个粉我们都是自己人工用那个磨子，石磨磨的。哎，所以我们那个口感很好的。口感很好。哎。调好的米粉放进师傅自制的筛子里，再次细化。雪白的米粉均匀地洒落在容器里，为了不把米粉压紧，这时只能用毛刷把米粉轻轻填满，然后在米粉中加入自己熬制的豆沙馅儿，压上特色的花纹，上火蒸10分钟，一块块白玉方糕就制作完成了。红豆沙的。红豆沙的。对。哦，哎呀，好软呢。哎。好白哦。嗯。我试试啊。嗯，好香啊，而且那豆沙很滑。对，豆沙都是自己熬的。自己熬制的。对。白玉方糕不仅当地人爱吃，不少来东山镇旅行的游客也都喜欢买上几块来尝一尝。可惜方糕只能保存1-2天。不过镇上的另外一样糕点，不仅是就是东山人外出时常备的干粮，更是在100年前就已远销海外。叶小凤正在制作的就是这种东山镇家喻户晓的糕点，面粉、葱花、盐、小苏打和糖用来制作馅料，这样做出的馅料鲜甜可口。而用蜂蜜和油制作的面皮则保证做出的糕点酥而不腻。他们在做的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东山的牛舌头饼。牛舌头饼。对。为什么叫牛舌头饼啊？因为它的形状像牛的舌头。那它是咱们东山的特产啊？应该算吧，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了。据说呢，清代咸丰年间有个叫陈福台的御厨，从转让之后流落到了东山，就把宫廷里面一些糕点的做法带了过来，其中就有牛舌头饼。牛舌头饼虽然名字俗气，但是味道却非同一般。自从陈福泰把这种宫廷糕点带到东山镇后，便成为这里人人爱吃、争相学做的一道美味。直到上世纪40年代末，小小的东山镇就有8家牛舌头饼店，而且家家生意红火。牛舌头饼包好后放入烤箱烘烤10分钟，金灿灿的牛舌头饼就可以出炉了。
如今虽然新兴的糕点占据了东山镇的主要市场，但是牛舌头饼仍然是老东山人的最爱。不过出自这个太湖小镇的牛舌头饼为何能够在100年前就远销海外呢？洞庭商帮金家的豪宅雕花楼里暗藏哪些玄机？浑身是刺的鸡头米果实如何成为东山人餐桌上的美味？请继续收看《东山水韵天赐》。悠悠太湖水孕育了东山镇众多的水生食材，而太湖周围蜿蜒的河道和四通八达的水路运输系统，则孕育了东山镇曾经堪比晋商徽商的洞庭商帮。有人说，东山镇的美食之所以精细、精致、名气大，兴起于洞庭的商帮曾起到过很大作用。东山镇中心地段这座雕花大楼屹立于众多民居之中。整个雕花大楼花了3470万两黄金，这个现在人民币呢要8000多万。那光这个门楼就花了3000两银子，相当于人民币100多万。100多万就这么个门楼。哎，那当时这家人算不算是这个镇上最有钱的一家啊？那还算不上，东山这样大户人家呢多的是翁婿流年金业，他还是老五。雕花楼的主人金锡之便是洞庭商帮的代表之一。1922年，金锡之为母亲修建了这座宅院。就是这个在东山镇财富排名第5的商人，在建造这座雕花楼时便穷尽奢华之能事。雕花楼不仅建筑精美，而且暗藏玄机。仰望雕花楼，人们都会以为这是一幢2层高的建筑，其实在2层之上还有一层不易发现的藏宝阁。手脚并用地爬上藏宝阁，却发现楼上的空间并不是很大，而且在藏宝阁中又另设玄机。据说当年主人呢把宝贝都藏到这里了。嗯，你看这儿左右墙壁上面有福禄寿喜4个字，这里是福禄，那边是寿喜，其实这里面还另有玄机，不信你推推看。我推推。哎，推不动了。哎，我推给你看。哎，这就是藏身秘史。藏身秘史。哎，如果胡匪来了，人都藏到里面去，把命都保住了。把命保住比什么都重要。民国初期，东山镇胡匪猖獗，雕花楼曾经3次遭受抢劫，但这处隐秘的藏宝阁使得太湖胡匪每次都空手而归。精美的雕花楼能使我们想象出洞庭商帮曾经的辉煌。这个产生于北宋末年、兴盛于明清之际的商帮，曾经富甲一方。鸦片战争之后，受到外国资本主义冲击，洞庭商人大都进军上海，足迹更是遍布天下。于是，像牛舌头饼这样的家乡特产，便随着洞庭商人远播海外。太湖的湿地里，我们乘坐渔民的小船，寻找另一种叫做鸡头米的水生食材。据说这是一种营养价值丰富，但是产量很低的珍贵食材。这整个这一片都是野生的鸡头米是吗？对，一块都是的。哦，到底鸡头米什么样啊？它不就是一个普通的？吓死我了！没想到这些貌似睡莲的叶子上，竟然长满了硬刺。哟，真流血！是啊，浑身都是刺的是吗？他这个刺是保护自己的。哦，那咱还被扎了一下，流血了，还没看见鸡头米啥样呢。活着在底下。哦，真的，有一个圆圆的，然后上面有个尖尖的。哎，它还没开花了，它要开花了，就像制造那个蝎子一样。哦，所以它叫鸡头。哎，它就叫鸡头米。
据说鸡头米的食用部分是浆果中的种子，这形状好似鸡头的果实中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神奇的食材？寻找了半天，在野生鸡头米水域里没有找到一个成熟的鸡头米，于是我们决定到已经成熟的鸡头米养殖基地继续寻找。吸取了上一次血的教训，穿上胶鞋，戴上套袖，这次我们全副武装起来。师傅，您在这采的是鸡头米吗？是啊。哦，这我下去试试行不行？可以，那不必下来。举步维艰的下到鸡头米田，我们在从事了十几年鸡头米养殖的武祥福的指导下，尝试着把藏在叶片下的鸡头米果实采下来。天哪，不行，我站不住。走过去，走过去。哎，这个是不是？这个不是，这个是空的。哎呀，这个太破了。我来帮你找到了再说呢，这个的。这个是，哎，这个我来，这是要怎么采下来呢？你这样子，把这个刀看好。哦，这样挂一刀，怎么拿？这样的效果来，粘过来。哦，这样的效果来。粘离一下。为什么要在这儿拿呢？啊？为什么？你要是买的人要看到纸，这个管子上没有出气也不要。漏了其中。哎呀，纸出来了。纸出来不要紧的。纸出来了。没关系是吗？啊，没关系。每年五月到九月是鸡头米成熟的季节，在这满是淤泥的水塘里，武祥福每天都要工作十几个小时。田边，武祥福的妻子和几个农妇一起将新鲜采摘的鸡头米剥开，一个个黄褐色的印子出现了。不过直到现在，我们看到的仍然不是鸡头米可以食用的部分。那您在这干了多久了？这活村子里几位老人正在进行着收获鸡头米的最后一道工序，用手指上特制的刀片剥掉硬壳之后，一颗颗白色的鸡头米终于出现在我们眼前。虽然每年都会收获鸡头米，但是这些种植鸡头米的村民却不舍得自己食用，因为产量有限，加工繁琐，晾干后的鸡头米价格现在高达每公斤160元人民币左右。餐厅里新鲜的鸡头米与莲藕、荸荠一起略微翻炒，一道荷塘月色便可以出锅了。这看似简单的菜肴，却是普通人家很少见到的美食。厨房里，叶兰英为我们烹制的最后一道东山美食荷叶粉蒸肉出锅了。一桌丰富的东山农家菜终于完成，我们与叶兰英一家人一起享受着美味十足的太湖湖鲜，感受着宁静的东山古镇。夕阳西下，金色的阳光洒在这个太湖边的小镇上，水天一色之间，我们仿佛更加理解了东山人与这一方静水之间那份难以割舍的情缘。这里曾是闭塞的小渔村，这里现已成为度假胜地。这里的海鲜大餐口味独特，这里是连云古镇。敬请收看《走遍中国百集系列片》《中国古镇》第44集《连云靠海吃海》。